咖啡色的。哦，那怎么看？如果有的话，你可以蹲一下。啊，没有。一吃面快来闹。他怕黑刺人吗？不是啊，那是黑刺人的地盘。他的空袭来了，这是他的空袭时间。对，你要不要拍啊？来了，超近。这种飞的不会。我直接用录的。这飞机也有飞机。是黑刺人，是黑刺人。妈，好像是黑刺人耶。是黑刺人啊！前面那个。我知道，我看到，可是我没办法。哦，精彩的黑刺人空战，空战开始。是空战。不是，那不是黑刺人。啊，是另外一只恐龙。那是什么？好。黑人。他脚上抓的东西耶，老鼠吗？他狂走了，黑人来了。阿狂跑了，奇怪。阿狂来了，不跑了。黑渊真的很喜欢带着便当飞耶。没有，这边应该比较不会有大关。这里是山区吧？这边靠水。对，阿狂应该不会喜欢有水的地方。不是啦，就是。阿狂回来了。阿狂回来了。被喷到了。现在在树林。哦，酱肉。酱肉。酱肉。在草丛里了。